Hello， 各位安安，欢迎来到第132期的开发者实况资讯同证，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安杰，马上来看看本周公布的新内容吧。It's trick or treat time. It's Halloween. If you're watching, and if you're watching for 30 minutes, so if you're watching the whole stream, you get two. Spoilers. There we go. 水男 Hydra 的华丽外观意外公布，本次也是由哪吒与 Nidus 华丽外观的设计者 Liger 所设计，还附带了一件拥有特殊水材质的披风。随后 Steve 谈起了在下一个主线更新中即将更改的色调映射系统，据说目前的色调映射系统已经是三年前的版本了，原先的版本会让模组在黑暗处完全变黑并糊成一块，这次的更新以后，模组在黑暗处将会显示得更加清楚细致，让美术组的作品能更完整的呈现给玩家。Rebecca 公布，自从夜灵平原推出以后，就放在老者 Sunbat 桌上的阿爷檀塑像 Car， 终于要在本次改版中与仲裁商店推出了。除此之外， Rebecca 还提到，除了塑像以外，仲裁商店也计划再推出更多特别的奖励。他随后也公布了午夜电波的小型集中活动即将在周一正式推出，让各位在下一季推出以前解解渴。接下来，开发者们带我们来到了西图斯的宠物商人前，并表示在上期公布的吸血猫即将加入夜灵平原的保育系统。在本次主线更新以后，你就可以跟宠物商人购买吸血猫的回声诱饵笛、费洛蒙合成器以及吸血猫的治愈血清。他并没有提到太多关于血清的事情，只提到血清会跟获得吸血猫宠物有关。哦，对了，这次宝玉同样也可以兑换三种吸血猫娃娃哦。军械库的 UI 界面即将改版，以后武器、宠物、物品与载具都会在上方拥有独立的分类来方便选择，而武器分类还加入了一种名为 Parasong 的全新装备，也就是在今年 Tendo 矿上所看到的战甲专用袖剑。而随着这一次的改版，主武器与副武器也对应加入了全新的特殊功能连接槽，并将大部分不影响武器伤害的 MOD， 例如消音、弹匣容量等，转化为特殊功能 MOD， 让武器的克制更加自由。在接下来的环节， Rebecca 稍微为我们讲解了一下即将在本次推出的近战 3.0 第二部分。首先，这次的改版除了会全面平衡武器数值与简化架势以外，还在保留了快速近战系统的基础上，新增了可以像以前一样按住切换武器键来进入单持武器的模式，并且在单持近战的情况下还可以进行手动防御，而手动防御的免伤百分比则是提升至了 100%，但会根据武器种类有不同宽度的防御角度，例如单手剑的防御角度为55度，而巨剑的防御角度则为80度等等。此外，在手动防御时使用翻滚，还会使出速度较快但距离较短的战术翻滚，可以用来中断连段动作并回避敌人的攻击，极大幅提升战甲的机动性。然后充能系统在这一次更新以后也会被重击取代，可以在任何连段中使用重攻击打出速度较慢但伤害更高的一击。阵地攻击以后也不会再打飞敌人，而是让他们进入硬直状态，方便对他们使出更高的连段。而如果在空中搭配重攻击键使出阵地重攻击的话，还会让攻击范围内的敌人进入短暂的悬空状态无法动作，让战甲能对他们使出漂亮的空中连段。最后 Rebecca 也特别提醒，这次的改版除了大部分的 MOD 会进行调整以外，有一些近战 MOD 是会面临被删除的命运的，还请各位节哀顺变。而针对部分有特殊能力的 MOD， 例如匕首处决时能造成必杀效果的致命逆杀，则会转移到新装备 Parasong 袖剑上。开发者们并没有透露太多关于袖剑的资讯，只提到袖剑会用来骇入控制台、捕获任务目标以及刺杀刺毒巫妖等等，并且袖剑会拥有一套全新且独立的不朽 MOD。 Rebecca 透露一种全新的交换卡片游戏系统即将推出，并且收录了当前所有的战甲种类。他在实况上也稍微为我们展示了一下高斯、Grendel 以及 Atlas 的卡片。
随后他也稍微透露一下可供客制的九重天战舰外观概念图。接下来 Rebecca 又带我们去看了一下即将在下一个版本推出的新战甲官斗，并提到他这一次的取得流程将会是利用升级精华在仲裁商店中购买特殊任务钥匙，这些任务会有额外的特殊挑战，不过一旦完成就会直接给予你完整的 Grendel 部件，不需要再额外浓素材咯。此外他们还透露了 Grendel 将会是史上第一个采用了摇摆物理系统的战甲。Subtle but effective. I like Subtle but effective. Part. If I was at home watching this, I'd be like, "That's not the jiggle physics I wanted." Yeah, that's correct. 接下来的环节 ，Steve 谈起了即将在这次改版中推出的赤毒巫妖系统，将会与新装备 Parasong 袖剑息息相关。每位赤毒巫妖都会拥有能够杀死他们的袖剑特殊不朽骂的组合，你必须在袖剑上排列出正确的组合，才能够真正的把他们杀死。但如果不朽骂的没排队的话，就会有这样子的下场。此外，如果你不想杀死当前的赤毒巫妖，还可以选择净化他身上的赤毒，这样他就会变成你的追随者，在你最需要的时候现身帮忙。最后 ，Steve 特别提到，以上所有公布的内容都非常有希望能够在下周推出，各位敬请期待咯。好了，那以上就是本次开发者实况的重点内容了，非常感谢您的观看，也欢迎您在下方留言讨论。如果你觉得本次整理还算 OK， 也不妨帮我按个赞或分享出去，不嫌弃的话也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来获得最新消息。这里是安杰，祝各位有个愉快的一天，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拜。